原來港鐵車站名都有好多顏色。藍色，藍色，藍田，藍田，紅色，紅色，紅磡，紅磡，綠色，綠色，青色，青色，青衣，青衣，橙色，橙色，黃色，黃色，黃布，黃布，黃竹坑，黃竹坑，黃大仙，黃大仙，金色，金色，金鐘，金鐘，紫色，紫色。